好，来，所有同学登录到你的云端硬碟，你登录到云端硬碟，你要打完整的 email。我是陈志佳，好，那我是高师大的博士，那我也是生物科技老师，那我同时也是高雄市科技工程教育学会的理事长。你做这个东西，先比一把枪倒下来，这个是中指，来告诉我，哪个是 X， 哪个是 Y， 哪个是 Z？ 来，起立，来起立，来告诉我，我的手指头哪一个是 X 轴？你给我 Y 了 ，X Z。你终于猜对了。好，这个 X， 然后 Y 是哪一个 ？Z 哪一个？对，这是高度的。好，来，所以呢，其实，在过去在公益时期的时候呢，其实它是着重在动手做，因为我们那时候就是以家庭的一个核心概念。那所以呢，就是居家的水电啊，或者是居家的一些物品的一个修缮，那以及就是说一些的工业产品，它是怎么从设计制造的一个过程，它怎么去做生产的这个部分。那后来就是因为因应社会的变迁，因为我们电脑的介入，我们科技的一些的发展，很多的概念其实都不一样。所以呢，我们后来就是我们希望就是说，它跟资讯领域可以去做合并，然后呢，可以让孩子有正确的一个科技的一个概念。2年级上电脑课的时候，有看到电脑教室有3D 列印机，然后因为我们2年级就有跟另外一位同学参加那个 IEYI 的世界青少年发明展。然后第2次要参加的时候，就想说可以弄3D 印表机把成品做出来。那这是我们的用3D 绘图做出的作品，名字叫多功能台灯笔。我们一开始的想法是想说，它上面有时候有灯啊，但是我们有时候写字的方面会灯不足，然后很暗，然后没办法看清楚。想说就在上面装个灯，如果灯光不足的时候，就直接开起来照明。好，来，我们来介绍一下，来看这边新的3D 印表机，你要开空气才看得到 ，OK。但是你们必须要看这个画面。我接触3D 印表机大概是从2年多以前。那2年多以前的时候，因为我们一直在学习的就是我们有3D 建模的工具，但是我们一直找不到很好的一个输出，一个呈现孩子设计构想的部分。所以早期的话，就是说我都会直接用木属的一个材料去做表现，让孩子从3D 绘图软体里面画完之后，用木属的材料下去表现。但是在某一些的角度或者某一些的部分的话，其实并不是那么容易。因为手绘就是平面的嘛，你要画，然后每个人看的感觉可能又不太一样。3D 建模就是画出来就是一个直接是立体的东西。所以呢，后来我就发现有3D 印表机的问世，后来就有1万多块的这个3D 印表机，我觉得对我们也是一个曙光啦。我现在在这个地方就画了一座桥，然后呢，这个桥就会有重量，然后呢，我在这里面我用这个板子，好来，我用这个板子来当那个负重的。等一下，在这个板子里面放一些重量，来，好，接下来。它会滑下来吧？往右边指，来，这上面，这上面，其实如果说以期许的话，我会希望就是说，台湾未来是具有设计的一个城市，一个国家。好，那我会是觉得就是说，3D 印表机它是一个比较容易去把自己的原始的设计构想去呈现出来的一个东西。假如自己平常有想到什么，就可以把它画出来，然后直接把它印出来。自己可以说画完之后，然后马上把那个程式用出来，然后再用3D 印表机列印出来。透过我们这样子一个课程，我们又有一些的工具去辅助进来，那我觉得我们可以给孩子带来很不一样的一个想法。然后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可以对台湾的竞争力其实是蛮有帮助的。